我是东莞列车长的 APP 13038号。对方刚刚的16:43左右是4191哦。沙发在江阳线到桃园的延佑500行程的。我的4191次是啊，发车将原因啊，逃逸。让五百行，在，对方在，开车门。OK， 准备关闭车门。好，关闭车门。4191哦，十二发车，平原线上桃园。严重的误机。他被何总给抓下。500行圈的大流量来时也有50933用512圈的是191次开往桃园，然后再见，拜拜。